上期我们在天宫上边建造了一个流沙河的庇护所，不过现在我们还有一个问题没有解决啊，那就是如果用流沙把这个入口挡住，我们就没有办法进去，但如果不挡的话，僵尸又会进去。所以南瓜想到了一个比较好的办法，我们可以在这边放一个方块，然后用活板门把它包起来，最后呢我们把方块打掉，这样的话这个活板门就可以阻止这个流沙流下来，当我们进去之后再把活板门放下来，流沙就会把这个门挡起来，是一个很好的办法啊，我们来试一下。大概就是这个意思，我把活板门给它打开之后，流沙呢就会流到活板门的里边，当我们进到庇护所里边呢，我们可以把这个活板门放下来，这样的话流沙就会把这个门给它挡起来，很不错的一个主意啊，我们上去试一下，看一下能不能成功。在这边倒桶流沙，我们下去看一下啊，应该是没有问题的，我们两个活板门可以把这个流沙包起来，看一下啊，它马上就要流下来了，应该流到这边就不动了，还有一格。OK， 兄弟们，应该没有问题啊，它现在已经流不下来了，等我们进来之后把这个活板门放下去，它就会流下来。哎，这边为什么会流下来呀，兄弟们？完了，那这个办法看来也是行不通的。这样吧，我们进到庇护所里边呢，我们顺着梯子爬上去，然后手动倒桶岩浆，虽然说这样麻烦了一点，但也是可以行得通的。那好，兄弟们，流沙已经搞定了啊，接下来呢我们要打造一些炮台用来抵御僵尸。做炮台最需要的材料呢就是铁锭，像这个强化铁块还有这个雷达都是需要用到大量的铁锭的，所以说我们还需要分解一些铁轨。 OK， 我们来分解一些铁锭啊。炮台的话我们也需要做很多，我们需要用这个炮台把上边的流沙庇护所再给它围一圈，增加它的防御性。 OK， 接近一背包的铁锭啊，暂时应该够了，我们先下去做这个炮台。首先我们需要来合成一些铁块，然后呢用这个方块强化剂给它强化为强化铁块，但是这个耐久已经不太多了啊，来强化一下，放不进去，那就说明这个耐久不够啊，那我们还要做一下这个方块强化剂，要不然我们直接来做一个三级的强化剂吧，三级的话需要用到下界之心强化绿宝石，完了兄弟们这个做不起啊，看一下二级，二级的话需要用到强化钻石块，舍不得呀兄弟们，算了还是做一级吧，一级比较简单啊，只需要用到两颗钻石还有一个激光方块，材料我们都有啊，直接来做一个。好的，来搞一个一级强化剂，然后再来把铁块给它强化为强化铁块，便携式雷达也需要做一些啊，需要用到铁锭、红石火把还有红石啊，材料我们都够啊，而且就算是不够我们还可以回去分解一些动力铁轨，就可以获得大量的红石。便携式雷达也做好了啊，看一下还需要什么东西，发射器，哎，发射器需要用到线，完了兄弟们我们好像没有线啊，这个世界里边是没有蜘蛛的，哎，血月也升起了，哇，今天又是血月，过了80天之后血月越来越频繁了，我们先上去看一下啊，看一下这一次的血月有没有什么不同。可以看到啊，兄弟们，现在的僵尸已经来到了我下方庇护所的上方，但是他们好像无法大方块继续向上，哎，我明白了兄弟们，他们好像无法在活板门上边大方块，应该是这样的啊兄弟们，我们可以试一下，应该是这样的啊兄弟们，我们来这边试一下啊，他们的感应能力应该是可以够到这边的，但是无法大方块的原因就是因为上边是活板门，他们除非拆掉这个活板门才能大方块上来，我们在这边等会儿看一下他们能不能搭上来。看到了没兄弟们，他们搭方块的速度是很快的啊，现在已经来到了我们的面前，来把他们干掉啊兄弟们，看来今天晚上的话我们只能在这个流沙庇护所里边待一晚了。天亮了兄弟们，我们特别的安全啊，第二次血月僵尸依旧无法攻破我们的流沙庇护所，不过现在的问题又来了兄弟们，我们想要做炮台就需要用到线，我记得我们之前做炮台用到的线呢是在这个废弃的建筑里边拆的蜘蛛网啊，所以我觉得我们要获得线还是需要出去探索，把这边僵尸解决一下，我们去找蜘蛛网，其实我们完全可以做一个刷线机啊，但是有很多同学说了我们做这个刷铁轨机还有拆解台都是影响游戏平衡的，所以我们这一次就不做刷线机了，我们出去探索一下，看一下能不能找到大量的蜘蛛网。走之前呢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流沙护城河的底部啊，之所以僵尸没有大方块进去是因为他们无法突破这个流沙河的这个内部啊，他们无法进到这个通道里边，所以我们这个流沙庇护所到目前为止来看还是特别安全的。来吧来吧，我们来看一下之前的建筑里边有没有蜘蛛网，哇，这边又刷了好多的僵尸，现在僵尸在大白天也刷了很多啊，难度越来越高了，这边应该是没有的啊兄弟们。这个房间有很多的箱子，我记得这个箱子里边好像是有线的，我们多找一下看一下有没有。哎，这边有把弓啊兄弟们，这个弓也是可以做这个投掷器的，多搜刮一点我们肯定是可以做炮台的。哦，这个箱子里边还有些苹果啊，苹果的话我们可以最后用来做金苹果，不过找了很久我们都没有找到线啊，我们尽可能的多找一下。哎，兄弟们，我记得之前有很多的线啊，不过这个线哪儿去了，这边也没有啊，哎呦好难受呀兄弟们，没有线，这边有个箱子，下边没有东西吧，有一些铜矿没有用，我们现在需要大量的线来做炮台，
这很难受啊，这边有个羊毛地毯，哎，有个箱子，有一把手枪，哎，破烂啊，兄弟们，手枪就用不着了，我们继续找一下啊，看一下这边。我突然想到了一个问题，兄弟们，我们可以拆解羊毛呀，这不就是羊毛吗？来，我们自己是无法拆解羊毛的啊，应该是不可能的，但是我们可以通过这个拆解台，应该是可以拆解的，我们自己是无法拆解羊毛的，哎，这个东西应该是可以的啊，我们在这边看一下，看一下还有没有蜘蛛网。这个房间就有蜘蛛网了啊，兄弟们，不过我们现在有了很多的羊毛，我觉得应该是可以拆解的，我们可以回去试一下啊，这边的蜘蛛网就少带一些吧，如果不能拆解我们再来收集蜘蛛网。来来来，我们来试一下啊，把羊毛放进去，这什么香蒲，有羊毛啊，兄弟们，有线，还可以。 OK OK 兄弟们，把这个线分解一下啊，我们现在就可以做炮台了，我们先来做发射器，把材料带一下，我们就可以做这个炮台了。我们现在的材料是绝对够的啊，我们可以分解很多的东西，现在可以做十个应该是不够的啊，我们上去看一下。好的，我们来把炮台摆在这边啊，炮台搞定之后呢，我们把这个弹药搞得充足一些呢，就可以面对最后的尸潮了。不过炮台显然是不够的啊，但是没有关系，我们可以下去再做。我们先来把炮台的发射器给它弄出来，点两下的话，它的模式就会变成攻击模式。好了，兄弟们，我们继续来做炮台啊，那下面的过程给大家加速一下。上面的炮台还差14个啊，我们刚好再做14个就够了。好的，上去把它摆上去。今天已经是第88天了，兄弟们，我们的进度必须要加快，我们现在的子弹材料还特别少啊，赶紧把这个炮台搞好之后，我们搞了子弹之后，这个尸潮应该就要来了啊，马上就要第90天了，来把这个炮台摆一下，应该是刚刚好的啊，这边还差一些。哎呀 ，OK， 兄弟们，终于搞好了啊！这个炮台真的是太难了，把他们的头全部都转过来。不过这个头为什么对着我呀？这个东西应该是自动的吧？哪边有僵尸，它就攻击哪边。我们等到晚上试一下吧，万一它不会动，那就麻烦了。